阿修这本书你可以读耶，增这加本指节武器制造技能。哦，在给上面你，哦。在这里。你碎玻璃还是先捡起来吧？我怎么没有听过碎玻璃这个材料？对，玻璃你把玻璃门打破就有了。哎，真的，这边有医疗书啊。这游戏有没有消音器的？应该有吧。消音器应该还蛮重要模的，不然一开枪就一堆僵尸跑来。对啊，越打附近越多，经验也越打越多，差不多可以了吧？可以回去了。可以吧？这个看这个任务的报酬是什么？应该这任务报酬应该很强哦。嗯，这么超多超多强的僵尸。哎，阿修，哎，没办法，我太弱了，我没办法生存。Big circle， 觉得是你的武器要先升级。不是啊，刚刚没办法，刚刚是军人跟跳跳僵直接涌入，直接贴我脸，我根本没办法。哇，蛇啊！蛇，走了吗？老师啊。有消音器模组，等一下，脚踏车还是会被僵尸追上吗？没有，刚先慢慢骑。嗯，啊，糟糕，我你们这样好方便哦，我这样看不到路。那你看我们跑啊，我没有脚踏车，脚踏车不是有头灯，你按 F 啊 ？F 有吗？脚踏车有前灯不是吗？没有啊，我还没有反应。那个是要模组的，你的头灯好吗？我对啊，你的脚踏车也没有头灯啊。你的那个照明是你头上的灯啊。真的又在骗，不意外。啊？咦，钢毛部件要怎么用啊？钢在你的钢毛，钢门部件，装在钢门上。不是啊，就放在你的钢毛上，我没有讲错啊。我连字都没有讲错，好不好？不是模组，是部件哎、欸。啊、哦！撞到车子了。就是那个啊，你把它放在那个修理部件扣它。啊！你在讲什么？哎、欸，我突然活了这一格哎、欸，好神奇哦、喔啊！是不是因为大元在、欸？大元在吗？不要，又有这个，我说喂，但我没讲。哦，没讲。那是不是因为大元在、啊？哎、欸，跳跳跳！哎、欸，你不要去惹他！啊，我在最后面，不要这样。哎、欸，他在路面上哎、欸。对你，你绕过绕旁边一点。我差点碾到他了。起飞要掉到地上。啊！来，剥肉。好 man 呢。我没拿塞，跑将、欸，有胖胖的，胖胖的，啊！哎呦，娜娜 ！Oh no！ 我走错路了。喂，啊！我怎么一直啊？烦哦，一直那个。啊，原来五级就是最顶哦。武器五级、啊、没有，应该有六级啊！啊，是哦，对啊，哇，五颗头，太可怕了吧这里！他就会用、欸、你要武钢棍撞到啊！是，有人学制作步枪吗？安安，我步枪我啊！哦，那有空帮我做一把。哦，可是你要先备用那个很珍贵的胶水，才可以制作枪械。是哦。你先帮我备好枪械，胶水，你就可以制作枪了。先帮我备好枪械，你就可以制作枪。胶水要在哪里做？工作台。胶水要浪费水。要浪费纯水。你先不要讲。你要就是出去找。现在水差不多自由了。
真的吗？好，自由了。我只要食物不要再被清空一次的话，我们水是自由了。这也不好说，就是。对，不过 我拿一些存起来了，我把它藏起来。不过我觉得那个还是多盖一点。哦，可是胶水有时候可以捡得到。你刚刚说胶水是可以打得到，有时候可以捡得到。对，有时候可以捡得到，可是没那么多。对啊，而且他要每次要的都也都还量还蛮不少的。哦，是哦。他们我是说他们做那些别的东西需要的比较多。那我们那个要不要把那个食物就拿出来放，煮好就拿出来放？做步枪需要多少胶带？但那个东西步枪需要，我看一下。铁管步枪需要六个胶水。哇，胶水还胶带啊？胶水。什么？居然是胶水？胶水啊！我刚刚一直都讲胶水吧。哦。胶带是更难取得。我们的门口要怎么跳出去啊？跳啊！要是跳不好就死了。不会啊，没那么痛啊。就是你脚多几个洞而已。脚开几个洞。OK， 晚安晚安，拜拜。Hello，Hello，Hello。Bio Death Island 那是什么东西啊？Biohazard， 我不知，我完全没听过那个东西，那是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啊？你再说一次。想问阿萨会去看 Bio Death Island 梦幻团队打僵尸吗？那是什么？不知道。那是什么？没听过哎、欸，完全没有听过。阿修，你来。你来拿头灯啊！在哪边？《恶灵古堡》最近出的电影哦、喔、啊，《恶灵古堡》的电影完全没有兴趣。下面因为下面有两个独立的区块，一个头盔，一个头灯，你把它拿起来组起来，带上去。你说装备吗？是。因为我对《恶灵古堡》没有那么迷啊，我不会去看他的电影。手电筒跟头盔吗？手电筒不是啊！哎呦，我按错了。你这边啊，模组，我已经帮你拿好头盔跟头灯了，在这边。然后你把这两个拿走组起来。OK。然后怎么组合起来？你先按头盔，修改。嗯，然后你把那个拉到它上面。哦，我懂了。耶、yeah, ，这样有应该有了哈。哎、欸，我的模组还没变。忘记带食物出来。艾弗可以开灯关。是不是要搞个衣柜啊？有衣柜这种东西哦，他的意思应该是说新的一个柜子，储物箱。哎、欸，车辆越野车头灯模组是不是？哎、欸，这是越野车，这不是脚踏车。那个不是脚踏车，脚踏车没办法。消音器模组是减少装甲噪音、欸，不是武器、欸，哎。啊？我这个护甲坏坏了，能够修吗？修啊！你用了，你看他，你看他需要维修，他会跟你讲话。在哪边看？你点那个装备，然后他右边那个解释栏有个书、啊，有一个书的 icon， 他会写用什么修。好像布料修理 ，OK。布料。哎呀，有蛇啊 ！There's snake in my boot。
哦，我修好就自动帮我装起来，这太好了，做得太好了。嗯，对啊，太自动化了吧。哦，对了，哦，他还没开哦。啊？商人啊，还没交任务呢。要把衣服一件一件的弄出来。披斗篷是在，披斗篷有够难看的，啊，脱下来更难看。感觉还在做。哦，看到野猪了，可以猎野猪。野猪，野猪你打得赢吗？你会不会被我用弓箭远远的射它，射它就好了。射它。弓箭远远的射他，远远的射他。嘿嘿，过不来啊！过来了，但是你上不来。我的天哪，还要在那边分类？他怎么不见了？哎。在哪里啊？没有那么久。嘿嘿嘿嘿嘿嘿！哎呀，嘿嘿嘿！哎，出来啊！哎，竟然就这样跑进去。哎，哎，来到汽车营地，书呆子眼镜穿上去智力会加一，你感觉自己变聪明了？不行，我完全不想出来。Nice! OK! 为什么靴子会耐热啊？靴子穿上去不是很热？透气鞋啊，穿比不穿还凉，你没听过吗？那这功用也太……打广告。他又没说哪一排的。这个听就知道是，啊，你说啊，啊，你有种你说啊，你讲的那就真的是了。你说啊，穿比不穿还凉，你说嘛。哇，他的奖励不怎么样。窗，奖励最好的竟然是断钢。我现在衣物把它放在衣柜啊，在右边，地下室的左边。嗯，拿了断钢了，好好的分类啊。好像有贞子，枪还是蛮强。僵尸，后门有僵尸，前门有贞子，前门有贞子，后门有僵尸。啊，我掉下去。啊，来了来了来了，奇奇
一只也叫袭击吗？应该不止。我一人之一人包围你们。哪有啊？就只有一只而已。所以他没有叫成功吗？怎么发现我的？哦，商人开了，赶快去还任务。早就还完了，你们刚刚是没在听啊？还完了再接吧。土块可以做吗？就是我不小心挖错，可以把土块停回去吗？忘记了。哦，没有弄过，你就填农地不就好？哦，没有，就是想把它填好看一点。哇，铁子节要转帮挖修选这个，要用什么资源还是建筑？成绩三，埋藏的物品。六钱可以卖商人，我知道啊。可是我第一集就有卖过，可是太少了，有点懒得跑过去。再来搞个埋藏的物品怎么样？都可以买，都可以埋藏的物品会有那种。其实我身上有任务。那你分享啊。你们要去解什么？这个好，我接。Pop and pills， 哎，这个很清除拿取，这个很难呢、欸。哎、欸，那边又有野猪，野猪，有野猪，野猪上得来这个吗？有点可怕。那间屋子很难哦。哎、欸，要修这个给你啊。嗯？用铁子虎。铁子哦，铁子虎。铁子虎好像是第二阶的那个哎、欸，子虎。拳头武器。你在哪里 ？OK。哦，你们在交任务是不是？哦，成功了 ，nice！ 在地上。地上、啊。这里、啊。是不是显示还是？它不是一个包包，它不是一个包包。你有没有看到？哦，好小一个哦！为什么要在这边还原它的大小？没有，因为它是武器啊，它不会变成一个包包。哦。超难发现的好吗？哦、流浪汉特工餐点到底是？不要问，吃就对了。Just eating、不要问，里面加了什么不要管，反正能吃就对了。我还是吃水煮肉就好了。能吃不会死、啊、这样。好了，走吧。喂药，那我躲上来，最后一个水。哇，你们要出发了吗？准备要出发了，哎呦，
好，反正我已经在脚踏车上面了。脚什么？脚车，脚打叉。哦，有鸡，我用铁蜘蛛打鸡。这样也要骂脏话？哎呦，我怎么没跳过去啊？哎呦，你就用个那个嘛，这样子可以了吧？我的鸡好一跑，打不到鸡。啊，船，这船，哦，这鸡好会跑哦！靠近瞬间敲不到吗？还是他跑太快？他跑太快，而且我一靠近他就发现我，对，我还是用十字弓杀了。科技的力量，没错。哦，这是。垃圾堆里面有钱，哎，可能现在这个末日，那个钱跟垃圾一样吧。钱旧钱可以卖商人，直接换成新钱啊。哦。我们脚踏车被丢到这边。我先往任务的地方跑，你们等一下就跟上。我也过去了。啊！回来了，回来！我正在往任务的地方前进。哦。前面这个幻灯片玩家应该就是阿修。没错、欸，就是我。你为什么突然下车，害我差点撞到？我突然想看一下，哎、欸，突然因为这个路边的车子还没收过，顺便收一下。啊，你在里面直接找到一个三明治。哦，原来是这一间哦。哦，我就跟你说那间很危险啊。那总是要打个危险的、啊。好、哦，已经在打了吗？正在打。好、哦，加油！我一边搜索一边过去。哦，哎、欸，自己收到南方农业 ，yes。那你不就把他打了吗？南瓜农业，南方农业，南瓜农业。哦，所以邮件箱是也是会拿到书。是，那个要死。耶、yeah ！我靠，好黑哦！几点就这么黑？啊，好多僵尸 ！Go， 要 Go！ 喂，完了，我就要倒了。啊，我那个床忘了重新设定。快去帮他，他要死了。老是这样咬我，又不咬了。可恶！我死要打死你啊！我打死，我输了，我死了！哇，来了！狗来了！快完了，我死了！哇！完了，我是不是先不要过去？你赶快来了！完了 ，BBQ 了！哎、欸，有那个 Hunter，Rapper 吧？人家是 Hunter 好不好？是 Rapper 吧？认得 BBQ 的。又下雨的夜，让我来打死你们夜。警车不会叫哈、哦，那我要来开、哦。警车一直都是锁的。哎、欸，你先帮，再开，打他！不行，我你快点来帮我，快点，我动不了，快点啦！我靠！自己、哦哎、你不先帮我帮打，就会有这种事情发生啊！你那样子你那样子就已经快要把他弄死了，这戳两下。原来这附近真的这么危险呢、啊，太危险了。
还好我三十多滴血，这还在那边，我来开，先帮打、啊、你。哎，铁矛，还要居然有铁矛，那阿塞可以拿。铁矛，那给我啊。哭哦，你刚刚还不帮？不是啊啊，就是你应该先帮我打，你拜托。你那个一下就把他弄死。什么叫我那个一下就把他弄死？我刚可是被卡住。我哪个？老衲的棒。你那个。你们是要先收还是直接开？现在十点。哦。哎呦，真是的，我刚收一下吧。要不要我先过去。哦，是 supermarket 哦。supermarket。哎，脚踏车放了东西是不是就不能回收了？是啊，不能回收。滑黑盆，哦，我这个哦，哦，铁矛用起来还真顺手的感觉。哇，这里好多药的，哇，好多东西，好多物资哦！赶快帮我把医疗物资抽一抽啊！哎，我不是给你那么多绷带了。啊，不是啊，我还是得一直用啊。我刚才就已经负重了。好多江苏。我也负重。江苏。江苏。那我要把种子全部丢在地上。在哪里、啊？给阿修捡啊。如慧，如慧，我要其他还好。好期待可以。矛为什么？打到我，还是我负重也没关系啊，负重应该不会。负重没有电击棒，负重没关系啊。就是，我们其实都负重了，就是、比较慢呢、欸。对，他有一只僵尸。不过如果要的话，我们可以把身上东西堆一堆啦，稍微整理一下堆一堆啊。哎、欸，霸体！啊 ，first time。但是我拿拳头，他霸体我很不利，好吗？可是阿修的拳头应该出拳速是最快的。拳头的优点是什么？打一下不够，你没有打两下吗？换原始，因为他霸体他照样可以跑过来扒我，就是那种跑很快的，我吃不到。对美洲狮伤害增加 10%， 美洲狮这游戏有，这游戏有美洲狮啊！哇，完了，反正都有熊了，应该有美洲狮。哇，会不会有箭毒啊？哇，不要喷！有警察吐那个胆汁，恶心！哦，胶水，哇，里面好黑哦。啊，我是不是没有头灯？拿出你的火把、啊。药房蜜蜂箱、欸，哎，就是知道把它敲破吗？要。敲破成一般箱子以后，就可以直接收了。好、哦，敲破满了、欸。我也满了。我超满。对，前面都有个崩。天哪，这也太满了！哇、哦，这后面还有好多哎、欸，好多商品。九石膏绷带。哦，那个也很好，留给我。不过现在都满了，超满的，而且为什么我浑身湿透了？旁边下雨啊。漏水，真的医学期刊。这个不要，这我不要，我丢地上。
玉米种子。哦，这个不要。玉米种子还不要，这个吃掉了。玉米种子不是要吗？啊，不要。玉米种子，这你捡了吗？捡了。哎，这也是有地，有那个可以跳下去的地方哎。这个场地应该蛮大的。哇靠！这门将有1000滴血，又是医学期刊之内。药品我要丢地上哦。大元，大元在哪里？之内，赶快过来！等一下啦，我好慢、啊。后面一堆。对。啊，还没开始我就要坏死了。这边。你先叫之内帮你包一下，要不要正式？那我觉得拳头真的没有好处了，因为他后面霸体。你除了拳头，你看你有没有其他的？你要不要换个武器啊？其他的那个武器，我就拿十支刺弓而已啊，我就拿。不是啊，你看你有没有其他的武器专业可以用啊？武器专业？你是说那个吗？看一下，这是什么声音？坚韧吗？坚韧的话就是机枪手，机枪手跟闪电拳，什么是闪电拳？闪电拳听起来很厉害，增加我的闪电五连鞭。啊，帮我点闪电，我点闪电拳好了，不然干嘛？打出去会有闪电吗？可以，应该是可以点到满，可以欧拉欧拉意思吗？他这意思吗？你的现在技能因为也比较低啊，还是阿修你要先用我的时髦，我现在还没用到。没关系。等一下，我们如果等一下重置的话，东西根本就拿不动了。哎、欸，大元，这个现在就赶快学掉，不然我哪里？这在地上的那个。锐利之棍。都收完了吗？这里，我们好像还有其他地方要收哎、欸。后面那个你们都收完了吗？那个药品那边后面收完了，但这边啦，这边有一个门，1000滴血我打不。哪里啊？这里啊。直接跳过去不行吗？跳过来了。只有你呀、啊！啊！跳出来了。我跳进来，我要跳出来啦、啊！嘿嘿，里面好多、哦，我的天哪！你有点那个哦，跳来跳去。有啊，我有跳。哎，什么跑酷吗？对啊，这是历久师父教我的。嘿，哦，有黄眼睛的。哇！黄眼睛比较强。还有，对，黄眼睛比较强。好像在高一阶区的火烧区就有美洲豹，为什么美洲豹会在那里？哎呦，你要不要干脆加个箭弩啊？算了。哇，竟然有女医师哎、欸！女医师还算正吧？什么？这里有地下室哦？有啊，所以我就说还有地方要收啊。那地下室 ？Hello。哇，搜索坏掉的化学工作站。啊，20个木头。要不要激活任务了、啊？先不要吧，我身上这么满。所以今天不解喽。要啦，要结啦，都已经到这里来了。但你身上那么满，你还要回去放？身上那么满、欸，我们就继续拿，因为我们接下来那个如果激活的话，拿到的东西也会是我们身上的这些东西啊。不然就是要在外面车上可能找一个车放啊。可是我好像都拆掉。脚踏车不是可以放吗？满了。哦，脚踏车也只能放一排。哇，这个这里地下有一个地道哎、欸。地道会去哪里啊？哎呀，这是什么？嗯，怎么嘞？什么东西？屋顶，屋顶，屋顶。
顶怎么上啊？啊，他下去了，他下去了。靠腰，你把他推下来了。我没有推啊。看他来我这。这什么东西我没看到？他有 PC 了吧？之前是拿这个吗？完蛋了，你要把我害死了。不是我推下去的哦，他自己下去。那你怎么那么亮啊？因为有那个啊，警察，警察吐了。靠背哦。啊，掉我死了。哎、欸，你怎么？再会啦。因为我本来就残血，因为我本来就残血。有医生在啊，叫他帮你。医生怎么会害死人啊？他没有跟我讲啊。刚刚，哎呦，这什么东西啊！哇，我们这么多物资给支内，对不对？就到头来，他的绷带都是给自己用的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啊？没关系，我到附近找车。不堪一击。好，剩下这只什么东西？怪没有一只，它有一只特会吐的，会吐的。第一次看到这家伙，主要这个它吐的荧光色也太重了。哦，警察，看看不要吐我的小踏车了。了这个豪华世界哦。哎，好，没关系，至少我有坚固啊。至少我死一次，我血就满了，不用补了。战略性补血。好，那我们要你刚怎么上去的？我把一些补血给之内好了。我正说我要激活啊！你要激？之内在哪里？我在楼上，等一下。楼上怎么上去啊？爬梯子啊。嗯，在哪裡？到那个吧，通风管吧，通风管应该跳上去。跳不上去。没有啊，可以爬梯子啊。上面有什么？但是那个梁应该用什么？集装箱。哎、欸，我在这边做了一个箱子啦。哦。拿走吧，东西木材吗？嗯，哪边？哦，上面。哼。芦荟霜石膏。哎、欸，锁定了。哦，有人在用、啊，我在用。跳跳江、跑江、爬江，这个是兔江吗？美江、黄铜，赶快放一放，要激活了，快没时间了，三点了。好，来，挂好了。哎、欸，你的箱子消失了。什么？哇 ！G 什么？什么箱子啊？因为被重置了。什么？这、啊、这在区域内啊？重置的范围被下了吧？对啊，而且他怎么会直接就把我的东西刷掉了？会啊。有没有搞？有没有搞错、啊？你们里面应该不是什么医疗物资？脚踏车不会被重置。完了。而且你医疗物资都放里面了。啊，医疗物资，你刚刚说要给我的、啊，我放箱子里面，然后被重置了，居然会这样啊！我这样，我身上有个内库存啊，给你好了。内库存，内库存，我刚刚也是听成内库存，我想到内裤的库存，内库存，看起来好像不太是我耳朵问题，还是他发音问题？应该是语音的问题。好，迪斯科的锅。没错。哇，血还真多啊！太早升级了。
欸，拿到芦荟。哦，芦荟霜。给我们今天的。掉在地上，掉在地上。你后面呢？你后面呢？哎，女医师怎么已经跑出来了？哼。OK。哇哦，你的拳头感觉很猛，出拳变快，真的变快，有点有点有点有铁拳，拳很猛哎。这样子或许应该不怕。出去玩？你去哪里玩？哦，这个碎布我拿不动了，好猛啊！这什么是蛇？啊，我的火把还被重置了。碎布这种东西就不用特别拿了吧？你拔衣服都会有啊。有弹簧，反应丢给我，在货架上。马铃薯的种子。哦，芦荟霜哎。哦，给我。行，哦，那是越南的吗？越南。最近好多人去越南哦。真的，快点啦！嗯，这里啦，一堆东西给你啦。哇，整个去越南，大元这边有两本，这个我又拿到两本哦。OK， 整个冰箱只有一根骨头，降化吗？降化。哇，这边又有芦荟霜，之内自己来拿。怎么这么多医疗用品啊？啊，这里是医药店啊！医药店啊！这边有玉米种子。哦，这边都是医疗用品啦，这边给他自己收了。玉米种子啊！啊，这边就医疗店，当然会有医药用品。先来开路啊！哇，超级玉米种子配方。刚什么东西碎掉？对，什么东西碎掉？阿修来，在你后面，僵尸掉下来了。往你左后。我这里，这个货架还有超级玉米种子哎，哇，而且是配方哎，把它学起来吧。哦，要怎么学？使用又得学。对啊，就跟书一样。哦，可以增加种子的。别再说了。原来如此，好强哦！就当没啊，有没有超级土豆啊？我们也需要土豆。应该有。最后止痛药。这里的东西还蛮多的。哇，人家是 supermarket。啊，这边有芦荟种子，需要有超级芦荟种子。这边还有地下室哦，有，刚刚就在讲。刚对啊，刚刚不讲过了。算了，他也没在听，不意外。哇！哦，你要痛一边。你一边挖一边抱头养只僵尸，是僵尸该挖吧？但我被打到了。可以自爆。这边有维生素跟甲板。好。在这里。然后我给你内库存。哦，屋顶从这里上去啊？怎么又是内库存？它有绷带。我看到那个带那个东西了，在这里。大哥，包包了。包。好，我的拿到了。啊，我的离那么远。从后面可以上屋顶啊，有。好，上屋顶吧。
欸，我的在哪里？啊，你跟着这里这里这里，我是在找我的箱子，这里啊。你们要上来吗？上面应该蛮危险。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哎、欸，不是这里。我在上面，我在上面。到底是哪里？这里啊、欸？到底在哪里啊？这里啦！你们看我的这个标志、啊。这里啊，这里啊，这里啊，这里啊。上面还有那只吗？有。刚刚的僵尸有个像使徒，哎呦！你先问老任把大师模式交出来再说吧。问这是。奇怪的问题。最近新开发的旅游路线，我的设计武器都没有打到感觉。那打到会有声音？哦，有哎、欸，在那里，就是那几只。哎、欸，爬江，来跳江，跳江。哎、欸，他怎么跳下来？自己摔倒。哎、欸，阿傻公子。你是不是可以制造比较好的功能、啊？我是捡到的。哦，靠！啊，好痛，好痛！哦，还有战利品哦，这么帅！那只很强的、欸，在角落，要把它拉过来啊！欸、那个会吐，对不对？对，他会吐哦！他跳的时候被跌倒啊！哎、欸，不要跳的时候，哎、欸，为什么死了？他跳的时候被我们射一箭。好，我来开锁，我来开锁。跳下来可能直接放包了，刚好放了包，直接物理治疗。哎呦！你一直弄坏啊！哎、欸，这边两只，这边两只。好、欸，剩下你们拿，我拿不动那个箱子。哦。这边有一个强感剂，帮忙拿一下。他这个有道理。阿修有拳头书哎、欸，好、哦，自由、哦，来，真的是发电机哦，靠拳头混这一次，啊，出门靠拳头，出门靠拳头，他加强伤好看哦，可以想把它扛回去用。石膏绷带，这是医学，这是医疗用品吗？清理区域还没有完成。哎、欸，我的那个包还没拿到。我的也还没拿到。还有僵尸没杀完。我的是已经找到了。我的箱子在下面。嗯。那我还是得下去。这边有僵尸吗？僵尸。哎、欸，哦，死掉的。哎、欸，我找到了！哦，哦天哪，最满的一次！谁要包？自己要包自己过来找我。拿到了，可是清理还没清理完哎、欸。地下室，该不会是地下室？应该是地下室吧，不然没有别的地方。地下室要怎么下？这边有一个洞，我这边有个洞。哎呦！啊！啊！踩到铁刺了，干，好痛哦！现在包我一下。我踩到铁刺了，啊！你拿不动啊！你要帮我在我面前包自己？没有啊，我包你啊！哎、欸，结果只有我掉下来哦！啊、我包你啊！你在哪边？我在哪边？我不到，我不到了。你在楼下？对啊。为什么你会在楼下？不是啊，刚刚不是有人在后面啊？
哦，头在从后面进去。晚安，晚安，拜拜。啊，好险，好险，好险！还没清理完呢，前面还有。还有啊。什么？我拿不动了。啊，没有玩呢，帮你们来拿。我拿。你拿。哇，有没有食物可以给我一点吗？有有有。有食物。来来来。有食物。来来来。我身上有圣甲三明治。Thank you。两个够吗？再来一个。够够够。啊，可以可以。豌豆罐。没奶，没奶。哦，有一个那个保护衣的，哇，应该是最后一只了吧？保护衣，哇，这内该不会要死了吧？哎，好慢，帮我打他！没有人对你那，真的是差这一只哎，这内差一点就要死了。哦，哇，地下研究所哎，这个。拿回去，拿回去。这个超市不简单欸，竟然还有研究所在地下室。对啊，酸液瓶。哎、欸，帮我拿一下这个酸液。好，不用。还有垃圾桶。这边有南瓜欸。谁把南瓜放里面呢、啊？先把。他是研究南瓜是不是？他们可能在准备万圣节 party。他们在这里研究怎么样磕好看的南瓜。啊！什么东西？什麼啊、为什么受伤了？啊！你受伤了？大元，你是不是把我拆掉了？大元把你拆掉了。啊！大元把你拆掉是什么鬼？啥鬼？拿板手敲我的意思。我没有敲你啊！这句话好耐人寻味。不，我怎么在里面没有僵尸突然受伤？哎、欸，回家啦，大家，收获超满，走路超慢的，你是全身塞满是不是？我是负重18，18好像最满、欸。可是我现在走路，可惜刚刚那个箱子就这样消失了。三罐胶水，干哇！哎、欸，你这样不要骂脏话好不好？干！干嘛？哎、欸，有没有人可以拆这个门比较快呢？它有1000滴血。你干嘛拆那个门啊？这个门进不去啊，它里面靠背啊，你没有可以直接走到反面啊？它后面进的是同一个北七哦。我知道。哇！哎呦，我是完全没水、欸。什么叫做完全没水？我水是空。什么意思？那这不就是你一直没有耐力的原因吗？难怪我耐回这么慢。我要回商人喽。我已经回了。20。这样也要吗？我刚刚就讲了。有吧？啊，还没讲吗？没有。哦，那我现在讲了。靠！啊！先斩后奏。哎呀，我要回去了。哎、欸，我那个碾到人行道，我也会扣血、喔。那个脚踏车。会啊，会啊。你的脚踏车是？你脚晃晃。非常的。嗯、我要水，天哪，口渴的要死，我会不会口渴会不会扣血？你会渴死在半路？会扣，我不知道哎、欸啊。我其实得先回去放东西，再来商人这边。我现在口渴是完全不会回奶、欸，奶是零滴。这么大一，哇，这雾也太浓了吧？可是有雾反而比较亮哎、欸。这个 shader 的问题，嗯，所以他已经打烊了。啊，哇，那只能明天再交了。Here's your pay for a job well done。哇，掉一堆僵尸！嗨，嗨，
有够痛的。哎、欸，可是僵尸的那个招人人大门还开着，到十点吗？哦，我血在掉、啊，真的、啊，哇，啊、哦、会渴死哎、欸，哎呦真的血在掉哎、欸，你赶快回家喝那个 ，Oh my god， 哎、欸，饮水机有作用吗？哎呀天哪，我连这个都跳不过去啊，我要怎么办啊？哦，那个装饰哦，建筑木块，知道空间被清空，我没有空间了，赶快找箱子丢一下。If you're feeling under the weather, don't spend all night. Just what the doctor ordered you.哦，还给我铁消防斧，这么好！爆炸十字弓箭听起来很帅。哦，我感觉会炸到自己耶。快回家！等级五的铁消防。嗯。哎、欸，我叫帅，是。还有点40的马格农手枪。哎、欸，打烊是怎样？直接把你踢出去吗？应该会。会吗？我还在选奖品呢，不要。哎、欸，可我还可以接任务哎、欸，我还可以接任务。因为你还在里面嘛，你出来他就关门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我走到这个农地，哇，瞬间损失4%耐久哎、欸。还卡住了，是说烧杯要放在哪里啊？烧杯要放在哪里啊？不记得、哦，看起来是放医疗区吧？知内明就知道啊，知道放主肉那里啊，主肉那里啊，啊你看他的名字就知道，不知道好，主肉那里怎么放啦？右上角啊，你打开它的界面，右上角有一个烧杯，已经有烧杯了嘛？真是，没有啊，没有啦，你拿过来啊。有啊，没有啦，它要有一个一才是有，它是告诉你那里是放烧杯的。哦，那它为什么不是灰灰的？天灰灰灰不灰的？啊！阿修死亡，还好他刚刚已经解完。我解完了，可是他招人把我踢出去了。我操！回头三个僵尸正在分食阿修，太过分了！他招人把我踢，还有三只僵尸在等我，太过分了。这就是你在那边让商人加班的那个啊。哎，我怎么不能让我当里面呢、啊？大家都自己人啊！哎、欸，那个阿萨，刚说，步枪书，就地上。好。哎、欸，那个衣服不要再放，衣服不要再放那个里面哦，不要再放装备里面了。我死了超远的。安安，好，亚美喽！啊，啊不就还好，我脚踏车有放快捷链，还好你没累个，你应该要这样讲。哎，有累个我就不会死，啊。我就会拖到尸体回家一次。有那个他会之后才死。对，我要被替身殴死。我有一个8x瞄准镜，到底有谁玩？不是啊，现在没有狙击枪啊。点步枪其实就是狙击吧？你是狙是不是？我也是，我是步枪。
步枪就是狙啊。步枪。大人说他也是。那大元有胶水要做，要做那个吗？要做一个。我现在只有四个哎、欸，还有两个吗？这边可以用公用的拿两个出来做、啊。步枪不知道，我没有做过。你可以看，可以看。哦，可以看。动物脂肪是算七。五、哦。哦，好高哦，那我要。你是铁管步枪吗？铁管步枪、啊。我到时候才可以做化学弹、四个，拿两个出来，然后铁管，再十五本，哇，加油！哎、欸，我要从哪里做、啊？哦，直接手就可以捏出来，没错，手搓，再十五本。读本熔炉再进化。好、啊、好、啊，你就可以化学器。Thank you。啊，我要死啊！你是在外面碰到僵尸还是啊？哎呦，我在家附近又死了，因为我负重没办法跑啊。嗯，你也负太。你怎么不先回来呢？你为什么要先去杀人？我就没有，我就在回来的路上啊。好，去救他了。可是家门口僵尸，哇！我以为这是阿修嘞。哎、欸，为什么阿修跑很快嘛？我怎么？我刚刚又死了一次。在哪？我怎么没看到？我刚刚要死。这边能不能？哎呀！啊，被吃到了！啊，鸡掉下去又出来了！啊，鸡掉下去，鸡死了。哎，决定在外面盖个箱子，存放那个建筑块。我应该在那个商人那边等到白天，我再出来。白白死了，你会被他踢出来啦？没有，我只要一直待在教堂里面，应该就不会，因为你会被踢出来。商店才被踢出来。有僵尸的声音。哦，在这里啊！那、欸、他已经死了，是不是？哦，后面那只你杀掉了吗？杀掉了。哦，好吧。哎、欸，有路。我有听到。有人可以知道箭筒吗？我啊。哎、欸，那我要一个箭筒。它是可以放很多箭矢吗？等一下，我在猎鹿。哎、欸，这个你们看一下那个玩家杀敌数。我知道我的四次分别是谁了，但是之内你怎么有六次？你都杀了谁、啊？我知道我的四次是谁啊？啊，你的六次杀到谁去了？现在是要开始放二子了吗？啊，对啊。你看其他人都是零啊。哎、欸，那边为什么会拿枪？哦，之内是偷杀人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你们出外冒险每次死掉有几次？哎、欸，啊。等一下，我现在负重跳不过去要怎么办？啊，等一下，之内不讲话。你不是有一次在雪月的时候死掉吗 ？OK。然后你那时候标示是我杀了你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杀了你啊。哦，我根本没有攻击啊。那你另外五次嘞、啊？也就是说我一条命是你杀的，那还有我有很多次都是这样子啊，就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我显示我杀人，但是我没有杀。哇，这个借口好像还蛮好的。哦，没有，我在想是不是的，我不知道啊，是不是因为我的技能？因为我的技能会让你们血量是会回的，但是我不晓得是不是因为你们死掉之后，我正在帮你们回血，所以算我杀的。哦，啊，
讲了一口道理，但我怎么听都觉得逻辑不太对。我把那个这边放一个储物箱，在门口旁边放一个储物箱，那里面放那个建筑模块。但我每次要进去都没得住。对，我刚刚就爱一打开，然后就发现，哎、欸，玩家杀敌数，嗯，不太对啊。对，哎、欸，这一定是他们吧？阿秀，你的聘真的是。最特别的，大家都是97聘，为什么只有你一个人会到？我不知道啊，我就跟七日杀犯冲啊，我要躲啊！我已经把所有能关的都关了，那跟关没有任何关系，这啊，是你们两个的线路吧？那个谁，十跟我说要换破，我忘记换了，换我哦，我下次换那个破很好看，也许换破影响。有，嗯，其实破坏才比较容易有影响这个，嗯，那会不会反而换了之后变我？对啊，换了之后换成你们三个进不了，这无解。可是阿修，我觉得他今天好像好，没有他也是在那个，他只是强忍的，他是很那个跟有点那个的差别，就是习惯了这个人，啊，哎、欸、路。哎、欸，黄铜满了，去收个屋子吧。这附近屋子是不是都被收光了？这附近也差不多了吧？那你要去哪里收？嗯，我不知道。你对面那间收过了吗？收过了吧？我觉得这附近我们都收。那间呢？教堂，教堂后面。在后面的那间呢？不知道，去看看。有观众说收过的放一个 G 在门口。谁有时间带那么多 G 的人？没有啊，就用建筑模组啊，建筑方块就可以了。这间呢、啊？这间有没有？这间好像有印象。好，那继续往前走啊。左边这个鬼屋也收过，为什么它叫鬼屋？看起来很像鬼屋，你们觉得？这间呢？哇，一击死！技能高了，其实蛮容易爆。哎呦！哦，那是哇，这是什么？那是稻草人的意思吗？稻草人是不是？欸、这边我确定没有收过吧？对对对对，这边没收过。来吧来吧，这有点像我们的配置。哎、欸，有胖胖。阿修，等一下可以来收那个玉米种。这些都死亡的啦，哦、死了。汤敏捷，他都没有用。汤敏捷，没有啊，他死了。哎、欸，这不是门哦、喔！哥，哎呦！怎样？蛇啊！我被蛇咬到。哎、欸，是不是有人把步枪拿走了？里面不是还有一把机枪吗？不是啊，我刚刚不是还做一个给你？对啊，但我放回去我的啊，三级步枪，因为我忘记把模组拆下来。我没有动啊。哦，在这啊。哼，OK。台湾的烤玉米怎么可以这么贵？120块一只。诶、欸？没有模组、啊。啊 ，Rapper！ 哎、欸，有保险柜。哎呦，上班族。我痛。有保险柜啊，有保险柜啊，去开啊。
种墙壁保险柜很难开。啊！哎呀！哎呀！这是什么东西？哦，净水器模组。哎、欸，又一个净水器模组了。哦，银块啊，银块哎。可是银块可以干嘛？我们又有一个人可以用头盔喝水了。僵尸。稻草人连人都可以吓走，很可怕哎、欸！让我想到有一年那个美国万圣节，他们把他们的庭院布置得很逼真，是那种血腥的逼真，结果引起、哦、引起警察上门，做过头了，真的以为也有，真的以为有死人，真的。对啊，他那个做的真的蛮恶的。我好像我好像有看过那图片。对啊。啊，是怎样？哇，有墨镜呢，我要戴墨镜。而且我戴头盔，他戴头盔没办法显示。不回收。哎、欸，这里。哦，这下面还有一个房间呢、哦。皮卡布！哇哇哇哇哇哇哇！哇，加拿大人跟你！啊！哎呦，又一个女。啊啊！听起来很，听起来很可怕。什么？打完了吗？打完了。当水要把它煮掉吗？煮啊！没有，慢不是有用吗？没有没有，就我拿来用也只是要熟水吧。哦 ，OK。对对对，都是纯水之后才开始有用。哦哦哦哦哦哦！哇，太多只了！耶、yeah! ！过来过来过来，厕所这里。厕所在哪裡？哇，军人！哇，你是在楼上吗？啊！怎么那么多只？他打不死啊！啊啊！啊！这好像是个药店。哎、欸，那个电视还开着呢。哎呀，哎呀，天哪！哎、欸，你怎么可以从那边跳上来？不是啊，这你不是从这里来的吗？不是，我从楼上下来的。这里。嗯，你怎么过去的？不是啊，这个房间外面有路啊。哇，这电视是怎样 ？Emergency Broadcasting System。哦。越野车头灯模组，所以要学这个才可以在脚踏车上面装灯。不是，那是越野车还是脚踏车？不是越野车，不是越野车、啊。哎、欸，那是小台的那种。他们要来了，他们要来了。那个在红白机上，在那个。斜坡上面，哦，奇怪，那扇门是怎样？对他们来说很难打，是不是？这个房间好彩色。哦，原来他们在打墙壁哦。
哎，早上了。商人几点开门啊？六点。他们打墙壁的速度也是蛮快的。哎呦！哦，好多经验值，奶子。燃烧模组可以装在刀或棍棒上。哦，这里可以通到外面去。快坏掉了。没事。我到底要怎么往外面墙壁盖东西啊？好难哦。什么叫往外面墙？就是因为它不能像麦块一样就沿着边边走。你蹲下啊！蹲下还是会掉下去吧？哦，吓我一跳！会啊，哭哦！哇塞，这里还通到哪去啊？他们下面是怎样都挖通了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这是他的车库，是不是？有没有一个可能不是他们挖？有没有可能是石挖的？这边是发电机啊。发电机，你在哪里啊？我在他们车库。哇，谷仓！快点来帮我啊！不是，我这全往你那边，你自己跑过去，我怎么？太多了吧？有没有 grenade？ 你这样会，我们会死啊！战地风云哦！这数量不太妙。这怎么办？这要怎么办？先下去，先下去，先下去。他们等一下一定会一个一个过来。赶快下去啊！为什么你是只是脚交叉？你自己还不是一样？说他们那个那扇门也打得太久了吧？啊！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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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了。他也是慢慢下来。哎呦！OK， 是没电了是不是？这也是太多只了吧？太多只。你都不会电人。钥匙。哦，拿钥匙，门是自动开的，吓死人了。这边有东西可以收吗？不知道。有一点东西吧。浇水。这台拖拉机应该可以拆吧。哦哦，蜜蜂箱上面好多，好多，哦，变到好多的地步。这怎么跳？这个是怎样啊？盖过去了，盖过去。哇，这边，他们在这边藏很多东西哎、欸。我怎么不记得我们第一次玩的时候有这么多东西可以收啊？因为我们已经隔了很久才玩。哎，我的敲那个，你为什么要往前走啊？我正在往前走，你在敲。好了，收光了，完了，很多书，但出去吧。
啊，顺便去还任务，接任务了。哎、欸，你怎样啊？就站着，你可以跳。火药可以制作吗？可以吧？应该要可以吧？哇，这边有一个秘密出入口哎、欸，但不知道在哪里制作。啊，脚踏车又少两趴了。哎、欸，哦，硝酸盐粉跟煤炭。我要去挖，没有啊，可以做啊。哎呦！啊，我刚刚应该把脚踏车骑进来。哦，又一个铁矛 ，nice！ 马哦，马格南执行者啊，这是服装啊，那就不要了，宁可拿铁矛。哎、欸，大元，你现在制作的铁矛可以到？多少等级？二级。哦。哎，等一下我再看一下。三级。哦，那我就不用选了。你等一下帮我做一个三级的。要四个胶带。啊？那这不好弄。那我看我还是选断钢。哎，等一下哦。啊、哦，我这边只有三个胶带。嗯、没关系，那我这边选铁矛好了，因为我的二级铁矛快要坏了。哦。哦，有啤酒。你回复那个昨天的任务。对啊。好，我二级铁矛可以给你拆了。它拆掉还会还胶带吗？哦，好了，那今天的直播也差不多了。哎、欸，你没有想睡啊？你先放假呢。说。这个真的是越晚网路越顺。哎、欸、啊，等一下，这真的有僵尸，有僵尸。对，真的是、啊、时段的问题。不是你的网路真的不是跟人共用？哪里在哪里？没有啊，我没有共用，这不是共用的啊。哦，好吧，看一下僵尸的位置。啊，他叫了，他叫了。叫电视啊，在门口。正门，正门。快要准备。哎，靠腰！哇！这个外面打得很，我死，我死。抓！抓！哈哈哎呦！啊，晚安，晚安。抱一个 leg， 一个 leg 就从屋顶上摔下来。哇，抱的好碎！哎，大拳，大拳，大拳！哇，真的会 leg 哭。真的吗？啊！红豆泥。哇，有那个，怎么那么硬啊？怎么会有一个安全储物箱在那里？那个是里面有那个建筑方块啊，我每次进来都没有办法拿到建筑。
好痛啊！哦，怎么这么多？很多啊，因为贞子一叫，他就全跑过来。我以为只会来四个。哎，有人的包包在这里。我的啊。啊。眼睛发光的加拿大人有点猛，敲两下我就没了。哼。加拿大人不用发光就很强啊，不愧是加拿大人。对，他妈碰到一只眼睛发光，又有一只，又有一只，又有一只贞子，他要呼唤叫怪了。在哪？哇，家里附近好多，好多的，赶快解决。又来，我有远方又有，远方又有，从商店那边来的。死了吧？没有，我刚刚就在打这个。那个贞子死了啦。就别切了。远方还有很多啊，要过来。哪一个方向？商店的方向。有着火的、欸，很多很多很多。没体力。而且有一只慢死了。这只好强哦！就是你们一直讲远方商店这个，这只真的超强。他是会跳是不是？因为他在瞬移吗？我刚看他瞬移了、他的头他的头然后是他的头瞬移了，哎呦，可是刚刚把曼打死的那只不见了，消失了，为什么？不过他本来也快死了，你们没应该杀掉了没有吗？我没有，他都已经敲了十几下，应该有十二下头以上了。奇怪、欸，这个电棒是坏掉，是不是没有办法电人啊？你要换电池吧？他没有电池啊。But you can call me Dr. Jen。我都不知道要在商店买什么。Well, congratulations. 到就先存钱啊。I can make my payment to the Duke now. 哦，我肚子超饿，来吃个。哎、啊，流浪汉！我要怎么知道书我学过了没？哎，好东西吃就对了，反正书就先都买啊。不想听你的。哇操！一个被呛爆。的呛。书大家都有用，你不先买？那我当然是买我自己有用的。生活无法自理的程度，不想听你。买你自己有用的。哎呦，农田越来越……我又来，太频繁了吧 ！Thanks for the business。如果那个，不然就是，如果我们田都练完了，就把底下那个可以先关掉。铁都要练完，来了都是经验。没有，因为铁真的已经没了。哦，都应该说都已经烧进去了。练完以后，熔炉还会继续烧。对，它会一直烧，就是。哦，那就把它关掉，没有东西忘了就关掉。因为现在铁确实没了，我明天去采，我下次去采。Nothing this time。滚动炸弹包怎么用？丢出去啊！哎，真的？你在哪？哎，那完全没鸟你。那我知道朝他身上丢了。好了，那我直播先关好了。嗯。感谢各位收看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完了，强迫症发作，想要每一排中一样的。哎、欸，谁去接个任务？哎、欸，不对啊，我也有任务啊，这个解一解。要解吗？现在？解啊。拿到一个猎人模组。结果好像制作种子也没有特别强，因为我要做一个芦荟种子，要五个芦荟才能做一个种子。五个芦荟才能做一个种子，可是不是四个？哎、啊，可是不是一个种子管状炸弹丢出去没有爆、欸？哎，对啊，你要点燃吧？你有按右键吗？我要先点燃哦，就像那个火瓶也要先点燃。能丢，它丢了才会有效。它怎么掉在我的旁边？
好，是绝对是你没有分享、啊，丢是不是还要集气啊？你先看他有没有点燃的动作。有啊有啊有啊。那就对啊，那就丢啊。那所以左键要集气吗？还是不用？应该要吧。可是我记得我丢火瓶不用集气耶，我就是丢、欸，可是它会稍微下坠。我刚丢到我的脚边、欸，丢到我的，这怎么那么远？四百多吧。其他人不用解了哦。我要、啊，来接了，爆猛。真的你要去哪里啊？不是，我走错路了吗？为什么他会是灰色的？啊，又起雾！哇，又下雨，好黑啊！超黑的，好像晚上了。这游戏的下雨为什么可以到这么黑？啊，有人带铁铲吗？有啊，我有啊。铁铲我带，交给你们。我来看守四方。好，挖。等一下，爆炸雷！待在树下会被雷劈死吗？我修嘞。我在路上，快点。都接了哈。接了，我接了。啊！接了。真的。是不是有其他游戏也用这个雷声？快！罐头音效。会不会啊？哪一天撞到石头，直接喷的石耐久是吧？石耐久，石超多的耶。没有啊，应该是六还是五吧？只是我已经换没了。哎，好，我没了。你那多少了？嗯，我就这样了。你那多少？禁止。好，挖。在小小的圈圈里面挖两挖两挖。Shut up。等耐力耗尽。这是第三层任务，小心会出墙怪哦。你这样跟我讲也没用啊，我是负责挖的，你是负责防守的。等一下，谁挖到脚？接近他的圈圈会越来越小。会，好像会。等一下，一挖到我们马上捡东西，不然等一下死掉就亏了。出了，出了。强怪，跑怪！我看好多，好痛！对！哇！我没体力了。完了！我靠！超可怕！哇！这个不能这样，这个可能外圈要围一圈那个陷阱才行，不然这太强了，直接跑过。跑太快了。要建一个那个，不然怎么样？超多只的，是不是要交那个炸弹才清得完呢、啊？天哪，我超远！我不知道怎么过去。对啊，那边那么多僵尸，他任务失败会不会消失？任务没有就消失啊，就全员消失啊。哦、不是，那僵尸有消失吗？僵尸没有啊，因为我还没死啦。那你死啊！五分之内都没有死啊！那你们把他引走，我要捡包包，我要走了。对啊，
小心了，又来了，跑僵。哎呀，他怎么？哇，我要死！哎、欸，啊！啊！超难的，之后去那被美味享用了。换我。哦，我水，我的拳头爆头了，水，有没有拳？哦。啊！可是我也快死了，这是第一点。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又来了！哎呦，天哪、啊！血太多了吧？而且他都在那边霸体，怎么会这么难啊？哦，天哪！真是浪费我的那个弩箭，还有好多只哎、欸。对啊。我要不要绕道去捡我的包包就走了？很多只打掉了，打掉了啊！打掉，真假？他用跑的、欸。哎呀喂！你是白色眼睛的，好像还好。哇，这只好硬干！人家戴头盔，人家矿头，他真的很硬哎、欸，应该清完了吧？阿修还要继续解是不是？没有啊，没死我没有，我任务也失败啊！啊，你任务也失败，你不是没死？因为离开那个圈圈的，离开圈圈啊！天哪，离开圈圈也不行、啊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不用太远，不是离开圈圈不行，什么叫太远？就是不能不用太远，不能离太远，不用太远。但是我刚离太远了。好了，那就先回去吧。哎、欸，我感染了、欸啊。感染会怎样？抗生素啊。抗生素没有用。啊，没有用，那你掰了。那你变僵尸吧，我们帮你收掉。应该是要吃蜂蜜吧。原来这游戏还会感染的、啊。哎、欸，这边有铁矿。哎，那擦伤是会怎样？擦伤。最大生命降下来，这血太强了吧？这下面还有，没有？我觉得就是要那个、啊，要盖防御工事啊。我们上次打的时候，石有盖一堆木质，所以还好。啊，就我们家外面一堆怪物。怎么还有那么多？敲不完。哎、欸，你昨天贴的那款游戏看起来还不错。有好几款都很不错。可以用魔法的。你记不记得还有夜鹰那款也还没出？对啊，我知道啊。那、哎、那款是 MMO 吧？是不是？哎、欸，是吗？哎、欸，是我说的那一款吗？Nightingale， 好像是吧？哦、我记得它是 MMO、啊。突然兴趣降低了。哎、啊，这跳到什么时候？这超大块的。是不是应该等慢来铁镐？好、啊，那我们两个用过去吗？小斧头在那边。应该不用了。你说要杀这边 是？对啊。我过去。可是我们应该快敲完了吧？啊，真的。哎，你们刚刚说在打什么东西？挖什么？挖东西的任务。哦，挖东西，然后出怪，三级的，超强、哦。主要是因为是用跑的。哎、欸，
般武装会比手枪多吗？还是一样？敲到脚趾啊？他修错吗？我之内帮我包包绷带的话，比比较多吗？他说对，有，啊，我没有绷带，还有，哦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哦，感谢感谢。好了，挖光了吧？好，挖完了。好了，差不多了。所以我不知道还有没有，你看一下。你说，反正你都来了。家外面两只贞子叫了一群哦。嗯，这里，这你们是在那边挖什么的？铁矿。哦，铁啊！其实我挖铁是两倍哦。啊，是啊、哦。嗯，我那应该给你挖了。就是你没有发现物资，都跟我说我来挖就行。早讲啊！嗯，我破坏的力是两倍，然后收获的量也是两倍。对啊，就是，但是开箱子之类应该是你开会，你不是有点那个搜索物资那个？对，你会收到比较多的。应该空投就给我开。对对对对，就如果你有点的话。哎、欸，我到家外面啦、啊。什么声音啊？猫猫猫生气，谁家的贞子叫？谁家的贞子？妈，听起来超像，不觉得吗？这个叫你完了，他引僵尸来了。哎、欸，武器要怎么开关？比如说他的火之类的那些东西。开关火？不是右键吗？不是，因为我发现我的武器不会电的，你看他说明啊，没有，他好像没有说。敌人来了，敌人来袭，敌人来耶，是几率吗？在哪里呀、啊？哦，哎，没射到啊，他还会蛇形跑哎、欸。哎呦！这还是黏着你。哎呀，好痛！哎哎哎，你怎么就跑走啦？靠背哦！喂，你就这样，你就这样跑掉了！我天哪！早知道就不帮你。黄金梅利号，你要我怎么？哎、欸，呼！大人尝到了被背叛你的。啊！哦，哇，还吐到，好痛啊！那个胖胖会吐。哎、欸，超多的，超多的。帮忙，帮忙。OK， 晚安，拜拜。哎呀！哎呦！哎，好帅！他们死在地刺了。哎呦 ，what？ 还有，还在升，还在升。他卡在下板里面。下板子。戳他、啊！我没招，没招，他在打地板了。大爷，大爷，他没招。啊不，这样打，屁呀、啊！地板下那只会打人呐、啊，他会隔空打人哎、欸，好猛！现在谁会做子弹呢、啊？是不是要输？他终于死，我应该会，他终于死啊！你会做？终于死透了！你有学到那本书哦？应该，我等一下看一下哦，好像打完了是不是？警察还没死，警察还没死，在哪里、啊？在外面。在哪里啊？
他没有过来，把他走掉了。哇！吐脸啊！吐满脸啊！他怎么没有那个动作啊？你叫被感染吗？好臭哦！哇！你不要接近家里啊！你去睡谷仓好了。你直接重生算了。衣服就有擦一下。靠！欠揍是不是？你膝盖中了一箭。啊，已经变硬了是吗？变硬了，变硬了。变硬了。再帮我包一下，我剩52滴血。哎，现在那个蓝莓派好像补蛮多的，他只要蓝莓就可以做了吗？应该不止吧？有，就面粉这样。我刚刚说什么弹药是不是？我看一下，不接个最后个任务吗？嗯，我还不能做子弹。哦。哎，子弹要那个吧，化学台才能做。我这个是吗？清单上面根本没有啊。工作台是不是？你们帮我搞到15本那个熔炉再进化就哇塞，就弄出来了。这狮子大开口哎、欸、你。好。家里附近都不种树了。我觉得种远一点比较好。直接把骨头放在植物区啊？你把它整理一下。骨头种不出来。骨头用处是什么、啊？做骨刀以外的话，做胶水。哦，很重要。胶水是做胶带，很重要。再去接一个，天哪！我不接，我要绝任务。我要修那个第四弹，有些又点不到。三层挖掘到底怎么解、啊？看你。感觉我们所有人在一起解都不一定解。哈哈哈！又是现夜晚的。都特别难的、啊，再一个现夜晚的吧。其实现夜晚没有特别难，你那时候真的吗？嗯，没有。说实在，现在是挖掘最难的。的确，没有挖掘，应该是真的要做防御攻势才比较大。我们就傻傻的去跟他打的话，真的会完蛋。好啦，这个很近，这个很近，我们也差不多要晚上了。嗯，准备。OK。什么要去解吗？你是要解最后一个、啊？最后一个或两个吧，你们可以再接一个啊。你接，把那个解完之后，就差不多去解这个。谁再去接一个？
了，然后之内两万金属回来了，现在帮我包，哇，两万金属，帮我包 ，Thank you。Thank you。那这熔炉又可以继续开张了，然后贞子又会源源不断。他到底是怎么感应？现在要过去任务吗？去吧，去吧。走吧，走吧。又为什么一开熔炉，他们就感应到了？这里是卓拉领地，是不是？卓拉领地还比较好好办一点。哎呦，到底有没有？哎、你那个时候不是骂的要死？那是旷野之息的时候。到底，哎、欸，啊、你们不顺便接另外一个任务？现在才16点，要等到22点。16点也接不了第二个任务啊。可以吧？不行。可以吗？你先把这间收刮就差不多了。今天不是我们收刮过了？那间收刮过了。就是确定。诡异稻草人，帮我去，我去看有什么任务好了。哦，真的，挑一个简单的几样子。欸，真的不晓得有没有什么东西是开关武器上的。什么那个？有一个很近的。194米的取回加消灭，取回加消灭就会花很多时间了。取回加消灭有一个只有取回是230米的。我觉得不用啦，我觉得把旁边这个公共厕所稍微收一收就差不多，就可以差不多了。好哦，不然还要跑来跑去，哪有那么多时间？完了，欸，维修工具，欸，要等到22点。刚刚还不是在照样等，就是因为刚刚等很久啊。好吧，那我过去了。你讲一讲也五点啊。你倒是。东西到底有没有开关啊？哎，那边有一口井，哎，还是真的要装电？不行，这个要去查。如果把脚踏车放东西，可以把脚踏车收起来。不行，如果脚踏车里面有储藏东西的话，不行，要把它清空才收得起来。你以为？你以为是百宝袋吗？这边好多车子哦。Hello， 对啊。那个狗屋，欸，哎呦！哇，这是什么，啊？这是稻草人吗？那边有玉米，稻草人什么？全部都死掉的，啊，那边有玉米，你搜一下。我知道，我说这边玉米都是死掉的，啊，都死的吗？嗯，对。哎，欸，底下有一株活着，只有一株。对吧？哎，怎么是纸啊？哎，欸，怎么是纸啊？我天！
里面有玉米粒，哦，真棒！看样子是要带来，还是要破坏一下？对，哇狗，哇狗，靠背 ，what？ 我真的是最恐怖的一种。因为这有狗物啊，所以会有狗。火药欸，谁每次把火药放在垃圾桶里面？太可怕了。欸，这边自动贩卖机可以买东西欸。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啊！乌鸦！哎，大惊小怪。哎呦，好痛哦！你们在哪边？为什么你在那么远？在公共厕所啊，因为那家已经收过了。OK。哎呀，天哪，食物呀！这么刺激！哦，贩卖机。哇，我已经要满了。头颅破碎，啊，笑死！哎呦，大人拆这部卡车啊！哎，啊！哎，这里面有货柜，里面有东西吗？真的很容易连坏。哎，小心哦！哎，哇，这敌人。没开始就满了，我没有满的，你们要放哪边？啊，给你。正在肉，你的医学期刊呢？对，蓝莓不是有用吗？没有，我是要给阿修拿的。哦，你们还有？嗯，地上有蓝莓，蓝莓种子，纸就不用，不拿也没关系吧？没关系，纸超多。我还有空间。哎，那边有土豆啊！土豆，哎，对啊，这边有玉米啊！对啊，我就说玉米有很多好的。我不是收完了吗？还有。哦，那个收完它不会，它还会继续存在的。没有，可是那边有两株哎，他刚只说一株哎。哎，你要去哪里啊？可是我不是我想说这里有没有他？他讲我已经买，还是说我们是说不同的？我是说不同的。欸，有一个好大的石头，哦，这是石头吗？还是矿脉？你可以敲啊。好，我敲。石头，好吧。你们都干掉了，没有水。嗯，里面是不是有水？
嗯哼。所以要等晚上是不是？对。会不会喝到尿尿？狂喝！哦，原来如此。这附近建筑物这么少？嗯，有一个很大家的不敢进去，一定一堆僵尸。在哪里？哎、欸，这给你了，就在我们啊前面那边。哦，那家已经进去过了。那家我们已经收过了。对，帮你们进去过了，没问题。那个啦，很更大家的这一個、欸。你怎么没捡啊？嗯？啊？这个啊，光丢在你面前呢、欸。这个啊，这个前面的更大一家的那个，啊，你怎么又跑掉了？过来啊！你我没看到你啊！你在跟谁讲话？你是绿啊，只有你是绿人而已啊，这里、啊。你哪有讲什么绿人呐、啊？拜托、啊，鸡同鸭讲，自残射击耶！他好像有地下室的门呢、欸啊，要撬开看看吗？不巧啊，这边我们已经收过了。那我们已经收过了。我收过了。就是因为这样才在那边等时间的。哦。我说那个，你看地图商人站左上角那一栋，我们都没收过啊。商人站左上角那个不是超大一间，有两个泳池的感觉。哦。那个是停机坪啊。对啊，那里面是什么设施？不晓得啊，那感觉是、啊、那感觉是军事设施，那就对啦、啊，那边不是最一定有很多物资，但是感觉现在没能力收啊，是吗？很强吗？我记得我们也进不去吧，要找方法去。那我要去看看，还没晚上，现在先找到方法进去啊。哎呀，你早不去，晚不去，现在差两个小时你才去。哎呀，反正还有一个小时啊。直接从这里进去而已吧，哪有那么难？哦，你刚刚说这两株，这两株还没长成呢、啊，所以收割没意义。哦，那两株还没长成。嗯。啊，不过打掉应该可以变成种子。哦，没有变种子，该死。哇，你就这样扼杀它的成长。哇，实验精神。哎、欸，你要不要上去啊？看你下，这边没怪啊，上次我看过了。啊，你看过了？对啊。没怪个屁啦！我没有看到这里面啊。快要晚上了，一小时。嗯。哦，很多车哦。哇！shit！ 怎么？这个根本不是什么军事设施吧？这是人家家吧？单纯的豪宅。对啊，单纯的豪宅啊！这豪宅也太好了吧！哎呦！哦，用雪茄可以做。不是啊，已经快要可以解任务了。你现在是？收多少算多少。哇！哎呦！为什么他用洛克人跳进来？哇塞！怎么会有香奈儿包包在桌上？钱包？
哦呦！那你要刷到什么时候？好了，可以走了。感觉还可以再来收。是能够直接出去吗？不行。哦，还有电梯耶。哎，你跑快一点啊。你在打什么啦？差点打到我。大集合咯。大集合。OK。我已经在金蛋后这边了。好，急了。急了。急你。急急不急。啊，忘了先去恢复电力。原来这是梯子，好点梯在哪边？在草丛里面。哦！哇，他死人像大法师一样。我原来有阁楼哦！哎呦！哎、欸，哇，好痛！可是、欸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靠背哦！好痛、啊！那只很痛，那只很痛，小心一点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啊！哎、欸，你把达修杀了 ！Sorry， 我要帮他，结果。我的天哪、啊！就没有啊，其实我会我快死，然后再把我一下往上，脑洞不就失败了？一个往后闪，那是太强了，那是太强了，那是很强，说死了，太强，我懂，没关系，我要帮他戳那个大妈，结果他一个往后闪身，啊，他戳，所以在屋内打还是太，哎呀，好痛啊！嗯，哎、欸，我的包不见了、欸啊。清掉了，你可以来，你可以来了。我的包包在这边啊。哦，你还是得来捡包、啊。对啊，好吧。而且这边有物资可以收了。哎、欸，我按在床上重生，怎么还在楼顶？你为什么要在床上重生？你要在包旁边。包旁边吗？你的床，你有床放床吗？欸，放在我们家这边 啊！你那包重生不就好了？哦，那玩错了。哇，这怎么办？这是要当了吗？啊！哇，怎么会在这个节骨眼？哎，哎呦，那是大妈，真的是差点。大妈一掌把我的网路打断了，重开好了。哇塞！啊，真的当了，可恶！好吧，我重开。哎、欸，这次这个电视没有开、欸，这么大一堆书拿出来只有一。这个把它打掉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的长矛坏了。哎，
那个锁又重生了。等一下，放。哎呀！哎呀，真的死了没？哦，拿到好多书哦，多书。哎呦，怎么断啊？280块，280块旧钱。你往脚上插了一件，那可以换新块啊，新钱呢、啊？啊啊！怎么了？我看到你加进来。哦，我回通讯了，我在背包附近重生。啊、哦，那还好。外面有够黑。有怪。哦。你们有空可以再邀我一次进队伍。好。那一掌打在我的背上！哎呀！死的！真是有怪！嗯，那火把谁拿走了？他们血变太多了吧？是在晚上吧？继续，快到了，快到了。刚刚这边是有一个那个化学工厂，哦，不是，是那个，哇！好，赶快电他！对，赶快电他！我电包很傻哦，他打我一巴掌啊 ！Oh my god！ 我死了，电包什么失效啦、啊？啊，死来了！哦，又是这里。那你加我。这是我们快要挂。好，恢复了。来了，中三秒，四秒，三秒，两秒，一秒，先下去，哎，这什么？哇！哇！怎么掉？哎呀！啊！不要啊 ！Ivan， 加拿大人居然冲上来，而且是刚杀死那个慢的那种。哎呦，那个超猛的，那个发光的加拿大人，哎，我的天哪！两巴掌150滴血就没了，我的没了，任务没了。哎呦，怎么会这样啊？而且我的包包掉在那里啊，真麻烦。哎呀，真的好痛啊！为什么之内还活着、啊？我要死了！加拿大人在追我，谁啊？为什么脱衣服？什么意思？这什么意思？有一个光衣服的是啊，死了。
为什么阿修都先死了，之内还没死啊？我要帮，我在帮之内，就是他打我一下，好痛哦！我就打他就很痛啊，超痛的！哎哎，没关系，我等级比较低，多死一下没关系。我们等级高还不是一样被他杀掉？嗯、哎，这只到底要怎么打、啊？就是用引出来用远程武器打咯，就这样。哦，吓我一跳，那谁脱衣服啊？我还以为是僵尸哎、欸。哎、欸，为什么我这边看我穿衣服啊？你是不是又 bug？ 又 bug， 那我就没办法。哇！哎呦，终于弄掉一把钢刀。啊！捡包，捡包。包在里面。有一只。现在只剩之内的任务了。竟然只有之内得。还没清哎、欸，还没清光光。奇怪。清光。没清光，哦来了。来。清完了。哎、欸，阿修的衣服恢复了。没有，我看他还是裸体。哎、欸，想这打我！等下出去，我先出去。哎、欸，不要再打我啦！你跟他讲啊。好了，去收那个，去收那个，去收那个啦，那个最后的箱子，你们去收好了，因为我快满了。Oh shit！ 要上去哦，上去上到最上面，走那个木柱。大人真的是看到东西就忍不住先拆，先拆坐垫。啊，你盖的那个被清掉。哦，这个好，这个是都是材料哎、欸，这是硝酸盐。哦，因为农业用。对，这边然后这个是这边还有，这个是米，好多玉米粒哦，赚，全部都玉米粒，赚。结果我最大收获是拿到一堆玉米。有赚。可是我没解到任务啊。我也没解到啊，我也没解到。那个加拿大人真的太难打了。哎、欸。啊！啊！我的开锁器全坏光了。哇！太赚了吧！这个为什么？那我先回去了，这边都清完了吧？嗯，应该清完了吧？先回去摆东西了，我困满了。哦，对，我直接用跳就好了吧？干嘛不用管这门呢？对啊，我跳不过去啊！干，后面的，因为你不够跑酷，你要跑酷。你不够酷。对，要点到二，点到二你才能多跳一公尺。好黑哦，我看不到了。怎么不能边骑脚踏车边拿火把？不行。你们是有头灯哦、喔？有啊，对啊，啊，那我也要。那教室内，没有，那个都是收到的。哦。开锁器要怎么？哦，我去。我要用工作者，不在弄。哎、欸，好了，我要下了。
又有一本长毛制作书。刚不是还在元宵？什么声音？这是什么声音？只有你解到任务，你当然元宵啊！我也没办法啊，出那只我怎么办法？你还拿我的脸去挡？谁拿你的脸去挡？谁拿你的脸去挡？你不要忘记拿东西。所以这样子，我每一排的农作物都整齐了。啊，有只靠背，怎样？哪里啊？什么东西？榛子 ？Boss， 在苗在地心那边。哎、欸，我怎么射不到他？哎、欸，好像我射到，可是他没有死。在我们家门口，哦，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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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猛到不行！啊，瘸腿。瘸腿模组原理图为什么是个三个子弹？可以再这一排中。好像做茶的材料的话，好像要水，对不对？啊、可是你们像有了可以做、啊，你做茶，那我就去种茶的，种、那个麒麟草。你的咖啡我已经，哦靠哟，我死了，哇、啊，哦没事，活下来了吗？嗯，我刚才讲话卡住，打死了。大圆扳手是等级啊？多少级的？哦你扳手是等级多少？二，有一个六级的给你。好、啊、好、啊。欸、你不是说你要睡？快给我啦！快过来！你的给我。你才睡了吧？你干嘛要扳手啊？你拆的比我少多了吧？他不会拆的比师傅快。啊，会吗？可是你要用那个、欸、工具箱修哎、欸，你不要用那个柴啊。模组要在哪里做、啊？我这样穿好像变态、啊。你真变态。
光你的肤色就很明靠，好恶哦、喔！哎、欸，贞子，贞子，在门口吗？哎、欸，哦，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在门口。他死了。哎、欸，给我看，还在，我看还在动。小心，小心，进攻了，进攻了。哎，用吧。哦，直接冲进那个地刺里了。很好，很好。哦，碎爆头，好爽！这是那个袭击的美女。OK， 那我要先下了。那你帮我包。等一下，后面还有。啊，后面还有。没关系，只剩一只。我来练拳。我来练拳头好了。好，那我先下了，拜了。拜拜。好了，拜拜。其他人下了我就跟着关。你在哪？我在你旁边啊。居然掉了战利品！这护士身上竟然有带子弹。OK。好了，下。我把东西放一放也，我也下。怎么没？